哎，来了，大腰子。宝这种鸟你见过吗？如果前面再加个老字，是不是就耳熟能详了？古人误以为宝是鸟中的万银之首，这又是怎么回事呢？本期涛涛就来聊聊被污名化，同时也是匈牙利的国鸟大宝。电视剧中，我们经常能看到老鸨在青楼门口吆喝的场景，那些老鸨们更是将阴险狡诈发挥到了极致。而名字里的宝，指的就是宝鸟。其实宝鸟分很多种，而老鸨这一词来自于大宝。古人对于大宝的误会非常大，因为大宝的雌雄外形差距很大，让古人误以为大宝只有雌性没有雄性，而雌鸟又需要交配产生后代，所以就产生了大宝在交配的对象上来者不拒的猜测。因为这种行为对应上了古代的青楼女子，所以老鸨也就慢慢成为了妓院老板娘的代名词。古人更是在诗词中写出了喜吟而无厌诸鸟，求之急救这种伤害性很大的句子，认为大宝是万银之首，大宝也就背着这个骂名被冤枉了数百年。直到现在，我们才对大宝有了更加准确的了解。雄性大宝的喉咙及嘴角处长有细长的白色芡羽，长达10到12厘米，像是2缕胡子，并且雄性身高都在1米左右，体重在30斤左右，是世界上最大的飞行鸟类之一，又被称为亚洲鸵鸟。而雌鸟的体型较小，体长不足50厘米，体重不到8斤，喉咙处也没有胡须，这也是为什么古人分不清大宝雌雄的重要原因。大宝的这种体型就表明其并不善于飞行，非迁徙时的飞行高度不超过200米，但它却非常善于奔跑，在地面奔跑时的速度能达到每小时48公里。如今人们对于宝鸟的误会已经解除，那宝鸟到底是如何繁殖后代的呢？因为外形差距而被误会为万银之首的大宝，繁殖后代也很特别。大宝一般在每年4月繁殖，每到这个时候，雄性大宝就会捧起全身的羽毛，并且会露出屁股，用来吸引雌性。一般雄鸟露出的白色羽毛越多越白，就越受雌鸟的青睐，在和其他雄鸟竞争时优势越大。它们在求偶时还会跳起舞蹈，围着雌鸟转圈。在这个过程中，如果雌鸟答应的话，就会上前用嘴去啄雄鸟身上的羽毛，尤其是肛门处的羽毛。受到青睐的雄鸟会跳得更加猛烈，然后就会和雌鸟开始交配。如果在求偶时遇到对手，他们会和对方竞争，用脖子去撞击对方的脖子，同时撞击对方。有一方后退，就代表他没有能力和雌鸟交配。如果双方势均力敌，二鸟就会互相去啄对方的嘴。大宝种群的雌性要比雄性多很多，因此雄性大宝一般会有多个妻子，或者是一只雌鸟与多个雄鸟进行交配，后者的情况则更为常见。而雄鸟求偶时之所以要捧起羽毛，除了吸引异性，更是为了要让雌鸟看到它的屁股。雄性大宝没有交配器官，它们的交配方式就是屁股对屁股，因此屁股对于大宝来说并不只是单一的排泄工具，还是生殖工具。所以雌鸟会观察雄鸟的屁股，通过干净程度和有无寄生虫来看雄鸟是否健康。大宝非常容易生病，并且身体中的寄生虫也很多，所以它们平时会吃一种原茎科的甲虫，这种甲虫本身有毒，但是大宝却不会中毒。它们吃这些虫子用来杀菌和除虫，尤其是在寻找配偶时，会大肆寻找这些甲虫，让自己看起来更加健康。可以看出大宝为了求偶也是非常的拼，所以不要再去说大宝的坏话。况且这个被冤枉数百年的鸟，如今已经成了国家一级保护动物，这又是怎么回事呢？曾经数量非常多的大宝，如今已经成为国家一级保护动物，是因为大宝的自保能力差吗？其实大宝的自保能力并不差，相反，大宝能在300米处察觉到危险。人们在观察大宝时，都是在300米外进行观察。当大宝察觉到危险时，会立即起飞，飞到300米外的地方。但即便如此，大宝的数量依然在不断减少，现如今已经成为了鸟中大熊猫。而造成这种状况的正是人类自己。随着越来越多的高楼大厦，大宝的栖息地不断被压缩，并且由于农业机械化和农药的滥用，对繁殖期的大宝和宝卵造成了很大的威胁。但要说最严重的因素，那一定是人为的捕杀。
大宝在人们眼中的价值极大，可以补肾解毒和美容，所以一只大宝往往能卖到几百元。在利益的驱逐下，就诞生了大批的盗猎分子。这些人的捕杀方式也十分的残忍，其中最普遍的方式就是设下陷阱用网捕捉，第二种就是放狗。捕猎人会养一只甚至更多的格力犬，这种狗的奔跑速度极快，能达到70公里每小时，这种速度也让其成为大宝最大的杀手，一晚上可以杀死几十只大宝。而更极端的方法就是下毒，捕猎者会将玉米粒混上毒，下到大宝的生活地，在冬天食物较少的情况下，就会出现大宝大批被毒死的情况。2016年，一位环境保护的工作人员亲眼看到一只大宝在自己的眼前苦苦挣扎，然后中毒倒地。这种悲剧每年都在发生，也导致大宝的种群数量变得相当稀少。以前分布相当广泛的大宝，现如今在中国总数已不足200只，并且分布在东欧各国的大宝几近绝灭。英国更是在1883年就已经绝种。为了大自然物种的多样性，我们应该将其保护起来，以免物种灭绝的悲剧在我们这片土地上上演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你对濒临灭绝的大宝是怎么看的呢？欢迎评论区留言互动，咱们下期再见。